喂，我被滚！今天我们的目的地就是这口鱼塘，在这里钓鱼，然后钓好之后就在这里烤着吃。因为那个席子没带过来，其他东西的话一会儿准备。当务之急要先去打窝啊！看一下老挝人是拿什么东西去打窝。熬得很亮，没亮。看哇，看，都飘走了，这样打窝的。刚刚二姐往这个边上撒了一些米糠下去打窝，现在把刚刚拿出来的那些蚂蚁蛋挂在钩子上。看你们这几个人就是业余的。由于天气确实太热了啊，刚刚去尝试了一下，没有一条鱼上钩，所以我们先找个地方坐下来吃点东西，喝一点啊。吃什么都没得吃，只有吃零食，没搞到鱼。顶板冷，三板冷，咱们先休息一会儿啊。现在老挝时间现在是1点多啊，估计鱼还在午睡。等一下晚一点我们再出去钓鱼。น่ากลัวจังเลยนะสนุกจริงเลยเป็นแบบก็ได้อ่ะพี่จะว่าอยู่ดิตบมือมาก่อนนางเบลเอ้ยขอสาวให้แน่ฮัลโหลขอสาวให้แน่บ่ได้เท่ๆกับน้องตาขอปูนน่าจะมาขอน้ำมันหล่นหัวนางเบลได้กินน้องมาดิหัวนางเบลบอกให้แนวเดินดำจากตาบอกคุณว่าแผ่นดินอีสานแหล่งมานานละเศร้าบ้านเดือดหมดเอานอนระแหงแง่腻了不？แล้ว喂，皮不大也搞到一条了啊！哦，你这个怎么不动了？是不是死的？哦，截止目前为止钓到2条了啊！给，可能是现在气温降了一点点，这里的鱼开始摇饵了。อูกระยานเลยเนี่ยอูมันคืนลบเลิกอ่ะ皮带，我小看它了。啊，这把那个，哎娘！เอาละ哦，เจ็บมือกูไปเลือดไหล哦，小心点啊，这个，被不关呗，行，我们弄到上面去，等一下又跳下去了。妈妈会，你这样拖着人家走，小心点啊，这个，它这个棘，我跟你说会扎出血的。ที่ย่านเรากัดตัวใหญ่ปะ到年了，快点个不破。你没多嫩呢？ดังไฟปะ哦，开始点火去啊！ใช่เอาอย่างทำบ้าน阿姐，喂，又来一条啊！去，哎呀，皮带，可以啊！我被碰过面真的多了。
咦呀！哈哈。这小家伙，他钓了2条都挺大的。哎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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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呦！二姐着急，怎么我就没有啊？哎呦呀，小心点啊！由于那条鱼把那个鱼钩吞到肚子里面去了，现在只能采取宰杀的方式把它那个钩取出来。好了，弄好了啊！慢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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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慢点。白干的，开心了的现在。给你们看一下，他们钓鱼是用这个东西啊。用的是蚂蚁那个幼虫，这个东西人也可以吃啊。啊？不密吧？不密了啊？哦，脱钩了。伤心了，可怜的二姐。哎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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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哇，多年年，不，这个真的谢了。恭喜表姐喜提一条最大的。哇！多年年哇！哇！咦，兄弟们，你看刚刚我还说飘哥奖励咱们表姐1票，你看现在又来了1条，给。我二姐今天是什么情况啊？会不会空军啊？二姐心态不能乱了，越乱越不行啊！密了哇，皮皮带，哦妈咪，哦大姐，我靠！哟，恭喜皮皮带喜提1条，可以啊，皮皮带你，差一点就跑了。小心点，老白了！给我！听见你管，看把你激动的。我记得我们刚来的时候，很多老六说皮皮带钓不到鱼的，看到没有？4条，其中3条是皮皮带钓的啊，1条是表姐钓的。当前我二姐1条没有，二姐你下去抓得了，二姐不要看时间了，二姐最着急，混子也是一种水平啊！来，直播间兄弟们没有点关注的赶紧点个关注啊！顺便在视频里面跟大家说一下啊，请大家关注一下我的下方小号老挝皮皮带，这个号每天都会户外农村直播，请大家关注一下啊！好了，我们继续。当前成绩是皮皮带3多，喷嚏呢3多。明白？我们二姐不妙哈？哦，掉了是不是？拿！喂！哎呀！二姐，我被棍！你们是来钓鱼的，不是来？你们是钓鱼的，不是来踢鱼的？哎呀！场面一度混乱啊！别跑了！这个鱼都不敢抓呀！哎呀！上鱼太激动了！拿！哎呦，二姐！啊，不好意思，没抓。
นึ่งมากินตัวปลาแม่เลย阿妈去钓鱼去了。来给他爸呢。哎，没说明呢。你看他们，你看，又找那些蚂蚁蛋，又去钓鱼去了。好了。看一下我们今天的战利品。哎，米加多。二姐的。表姐。啊，最多的是表姐啊。好呀，赖多。一共是9条鱼。来，我先尝一下啊，今天的鱼看一下怎么样？入乡随俗，入乡随俗啊，放点辣椒酱，味道非常的香美。来来来，庆祝一下，单脚单脚单脚，生日快乐啊！不对不对不对，800的鱼吗？